Oh boy. 网友大家好，无知识不分享，这是我们频道的一个宗旨，希望大家多多点赞分享。OK，我们这个视频继续讲这个弓箭。上2、3个视频讲到这个位置的一个开出，开出，一个跟位的模型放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完全的结束了啊。那我们现在继续讲这个4轴方面的一个东西了。那我们先把这些东西放掉，曲线，放上。你用到一些无用的图层，我们就用不着，就搞到乱七八糟的。对，那我们这个可以增加这个一个形容。那这个我讲这里，我没有设计图，我这边没有做到，只做到这个外形了，正常这边只做这个外形了，这个位置没有做到，这个细角。那我们讨论的是如何用在视觉上加工这个位置和细角这个板和加工这个位置。顺便交代一下，用在一个视觉方面经常用到的一个方法，就是这个交通方法流线。那我们怎么去做呢？我们先测量一下这个视觉，看一下，这个是多宽13宽，看看有多高，不知道这个位置21.5或11.5。13、21.5，那么这里边其实用把第8的刀，分别把这两边一层一层的开完，然后再开这边，这个开出就完事了。那我们这个视频就简单的做一下这个边的一个开出，另外同理这个方向的一个开出，大家应该也可以了。OK，那我们还是插入这个一个什么东西，用一把第8的刀。去开出口。那我们用到这个流线经常用到是流线。我们这里可以从这个一条线，两条线 ，OK， 要注意这个箭头，一个方向，一个方向，它相同方向，这样那个长腿出来是很乱的。所以这个方向，通常如果你的这个视轴在这边啊，放出来这里，视轴在这边，那你们通常我们加工肯定是用箭头多好。对，在选择上，切切方向，通常是要选择这个方向，才是一个正确的一个切切方向。这个方向，视轴在这个，那材料侧，同样的，你要在，不是在这边生成，要在这边生成才对，要在这边生成嘛。材料这是在这边生成，那大陆这个生成这个有点错误的，我们要在大陆要在这里生成，这种在这里。那我们这里还要，我们怎么去控制它的容量呢？因为我们里面还要有一个容量。那我们刚刚测过是多少？再测起来呢，这个可以知道，这个是21.5或者21.5。那我们有个98哦，结束路长说一下，这里说一下结束路长，你就会看到等下它到底是如何一种量产，量出来21.5乘以0.02，就是它的容量了。大概是多少？太多了，这个21.5，大概是20个11左右，20个11左右。我们先不管它，讲到这里要选择对冲，用我们的一个方式，然后这样21.5除以10，给它的0.367，71大号，这里要等于多少？这个我们先确认一下。要去选了OK，我们先生成一下，看一下它路。高轴，还有高轴比较讲这个视轴相对驱动轴，这个方向侧倾角也是不错，也是不干的，还有这个不行，这样导入这个OK。有问题，这个导入是申请，OK，申请成了，这张就是一个这个刀子，正刀再来。
切了，看一下，成本上，对不对？删切了，能不能再删切，对不对？那我们怎么侧面怎么留个流量，中间怎么留流量？这是一个视图方面也是要注意的问题。那我们现在相信了，我们要想测评还是要留点流量，留个10个10的，那我们怎么去留？对不对？怎么去留？我们就是用到一个投影道路，所以咱们刚刚比较想的这个物件，要选这个交互面积多少，交互面积多少，我们把道路投影进去，然后这个道路投影过来这个面，指定时段。投影过去，投影把道路投影到了这个面了，投影到了这个面，这就是投影道路的一个含义。OK， 那我们再次上一个拍摄导。投影道路投影一下。现在选这个交互面，交互面什么？加不成功。应该这是什么？这个吧，这个吧。我们把道路投影了过去，我们这边的切入参数这些一样，你才能起效，不然是不能讲的效果的。如果你不用这个投影道路投影到这个面上，你这个流量也是回不了的，没关系，服务器。但是这是什么？看一下它到底有没有流，服务器有没有流？OK，所以就是把它录放下来，录放下来。应该呢，最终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流，对不对？视图布局中间显示下，它是留了一个流量的，刚刚是没有流的。所以我们如果你这个切切参数，这里这个流量要起效果，你这必须要用一个投影尺寸把道路投影到这个切切区域去，你这个切切参数你才能起效果，这个流量才能起效。OK， 那今天这个视频就是简单介绍一下用这个无线怎么去开出，还是就是去同理，这个也是一样做，然后你两边同样一做，你这样整个就开出了。在对里面还是流也是流的，有个大概10几个C的流量，不是贴合的。OK， 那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希望这个视频对这些新手小孩去了解这个4轴的加工无线的用法有一定的帮助吧。如果大家有什么不懂的，还是可以来到我们这个 QQ 群里面一起探讨一些关于4轴方面的问题哦。谢谢大家支持，谢谢，希望大家多多点赞分享，有你们的支持才是我们继续发视频的动力，非常感谢大家，谢谢。